Hello，Hello，hello, 大家好，欢迎您来到我的视频，我是枫叶。今天我想给大家做一个软溜素茄盒，所需的材料：两个茄子，两个杏鲍菇，两块紫山药。紫山药把它切碎，好，杏鲍菇也把它切碎，好，一起打成泥。好，现在打成泥了，我们把它倒出来。好，您看已经打得很碎，现在稍微加一点料，大蒜粉。茄子跟蒜很相配，胡椒粉就是3克左右。这里不用加太多的料，因为我们一会儿还有汁儿。一勺香油，大概3克盐，加一勺混合的这个干果，里边有花生、南瓜子、黑白芝麻，搅拌一下。好。放在一边备用。茄子把两头去掉。有朋友愿意把皮削掉，但是皮大家都知道，很多的花青素对我们人体很有好处，所以保留着。现在我们就把它都切成片儿，然后这个样子就行了。小香葱还有蒜，把它切成末儿。OK，切好了，调汁儿。两勺番茄酱、红椒粉、生抽，两勺镇江香醋，两勺。爱吃辣椒的朋友放一勺辣椒油，不爱吃的省略。再放2克盐，一小勺白糖，搅拌均匀，少来一点点水。OK，我们的汁儿就做好了。好，准备适量的土豆淀粉。现在我们做茄盒，把这个山药和杏鲍菇放在中间。放上这一面，两边蘸上土豆淀粉，边上也一样，都把它裹匀。愿意的朋友还可以放鸡蛋，但是鸡蛋我觉着今天是素食，我们就尽量往素食的方向走。现在都做好了，开中火，倒点葵花籽油，我们要微火慢煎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茄子放进来，一定要中火，甚至中火偏低，炸的时候可以这样转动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翻面看看啊。我们每面要煎2、3分钟，把这个翻过来看一下。这基本上就可以了，可以把汁儿放进去，直接浇上去。好，还是中小火这么炖它。给它翻面，让它两边均匀的蘸上料汁，现在我们把它开大火，让它汁儿再收一收，我们就汁儿不用勾芡，已经非常浓郁了。好了，现在可以关火装盘了。好，朋友们，软溜素茄盒就做好了，非常健康、营养又利口。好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请您关注我，我是枫叶，下个视频再见，Good night, appetite，招招。